来自美国的帅哥靓女才华横溢，史上最快语速让孟非惊呼。我脑子里读书的时候我会有高感。史上最佳舞者令乐嘉盛赞，是谁虏获众美女芳心，争相爆灯表白？是谁来自大洋彼岸，却深得中华武术精气神，让老师们竞相赞叹？好厉害呀！是谁扮蜘蛛侠空降现场，令女嘉宾瞬间爆灯？他的那种情感是不可遏制的。我觉得你特别的酷。又是谁与孟雪志趣相投，完美牵手百合花海？很祝福他们。vivo 智能手机《非诚勿扰》美国专场，12月16日、23日、30日、1月6日，激情上演。